北极光在哪里可以看到？极光是出现在高纬度地区高层大气中的发光现象，有北极光也有南极光。极光瑰丽多彩，是由于高层大气中含有不同元素的气体受到激发后呈现不同的光色，比较多的是淡绿色，有时也会发出蓝光、紫光或其他颜色的光。看北极光可以去北欧一些国家，如冰岛、瑞典、挪威、芬兰，还可以去加拿大。在中国，漠河是中国唯一观测北极光的最佳观测地。北极光虽然一年四季都出现，而在漠河唯有在每年的夏至前后9天左右的时间内容易看到。因夏至前后在漠河常出现万里晴空的天气，当北极与漠河之间没有云层阻隔，人们就可以看到壮观至极的北极光了。